又是这个。家乡具有特色的地方吗？对呀、啊，看了半天都是温泉旅馆的介绍。啊，那怎么办？暑假作业规定我们一定要去有特色的地方玩，还要交游艇呀、啊！哼，你很烦呢、欸，说那么多，你也帮忙找一下资料嘛！切！书怎么没有名字？清康熙36年，裕永恒来台采留，至鹿耳门登陆。嗯，你在看什么啊？哥，这本书上说台湾不产马哦，所以古人出门都是坐牛车耶。阿土，你看，好辽阔的田园啊！这田万顷碧萋萋，一望龙葱露玉米，捆在都来塘布里。啊！滞留蔗叶响群兮。